三千，再吃一块。嗯，香姐姐，嗯，那你以后去清风剑派住了吗？我要和师傅文叔回四季山庄，你娘家哪里啊？臭金豆侠，这有你说话的份吗？我说话呢，你答便是。我问你啊，这几日我不在，你们都去了哪儿，做了什么？说来听听。 那可有的说呢。怎么，张小公子有要紧是不成？哎，行。主人没回来之前，我们只能大眼瞪小眼。你说吧，姑娘，我听着。啊，我没参加英雄大会。哎，等等，我们还没点菜呢，这上的是什么？小店送的小菜。还有这等好事？你不信啊？那我打开给您看看。 他们什么人？快带小鬼走！我怎么可能丢下你不管？他死了，主人就活剥了我。一个也别想走！上！ 小心！你傻呀，往里面走干嘛？我也不想啊，可师傅就这么教我的。